四七三九九九五。嗨泡泡，嗨九蛋，嗨妞妞，嗨富伟哥，嗨黄鱼，嗨嗨汉汉，嗨 Eddie， 嗨燕。哦，汉汉，我有看那个孔咪前辈的表演，很厉害耶，就是整个很吊耶，就是我觉得孔咪前辈应该也是走吊丝路线的吧。嗨尼哥，嗨小雨安安，是我觉得超吊的，我很喜欢，我比较喜欢是波斯猫吗？还是我不知道那首歌名叫，因为好像是波斯猫吧，我觉得那个超可爱，可爱到爆炸，大概无限次重播。嗨 EP， 谢谢 AD 的新之冠，一次送两个不会特效时间比较短吗？熟悉的星之冠，波斯猫是什么？是一首歌吗？是吗？其实我不知道那个叫什么猫哎，没注意哎、欸。可是这样一次按，好吧，它好像是一直继续。嗨，找葵姐姐，嗨嗨，企鹅是企鹅，麝香猫吗？我怎么记得是波斯猫？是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嗨阿米，嗨艾文，嗨幻影灯饰，嗨夜晚，谢谢阿基拉的星之冠。今天好多星之冠，我应该可以当一个小公主。嗨 Tomo， 嗨 Skyler， 谢谢 Skyler 的加油。Skyline 今天会留下吗？还是等一下也要上班之类的？嗨西兰，嗨德提，谢谢 Eddie 的加油，谢谢 Skyline 的星之冠，谢谢企鹅是企鹅的星之冠。我本来就是李家小公主，可是有皇冠比较像小公主。嗨泡芙大叔，谢谢企鹅是企鹅的星之冠。哥哥不见了，为什么？可以续吧？可以续吗？不是有那个5000卡之类的，可以吧？还是不行？嗨小白兔，嗨台娃哥，明天勾勾就会不见了，为什么？小公主，对，我今天是小公主，因为大家都送我皇冠。嗨嗨台娃哥，我今天眼镜还是很好，可是其实我今天没有画睫毛膏，我只有假睫毛而已。看得到吗？这个侧面，我就有假睫毛，我今天没有涂睫毛膏。明天直播看不到要上班，好吧。嗨坤坤，晚上好。没有画才好吗？因为我最近都有点懒得画睫毛膏，因为我觉得我画睫毛膏让我的那个眼睛会有点不舒服。嗯，按到静音了。谢谢 Skyline 的怦然心动，谢谢，谢谢 Kate 的 Kiss 啾啾，酷巴大魔王是谁？谢谢妞妞的 Kiss 啾啾，但眼睛才有神是吗？不是画睫毛膏才有神，所以我很期待 Miko， 我也很期待，我超期待的，大家要记得看我，我真的，大家一定要看我好吗？嗨杨雄，安安，嗨天天。觉得今天眼睛不好看，没有哎、欸，但我就觉得没有什么特别啊，就是也没有特别大。哦，今天的眼睛还不错，今天是双眼皮，看得出来吗？今天没有贴双眼皮贴，双眼皮贴就是双眼皮，很深的外双吧？外双吗？外双皮没有，对不起。嗨，林果，嗨，静涵，嗨，变成新鲜柠檬。今天好久没有看，我也觉得很久没看到 Skyline， 是刚好都切到吗？刚好都是上班时间吗？双眼中大反光，哪有？哦，你是说那个吗？
那个灯。你们看，我今天真的有很深的双眼皮，就是我。谢谢困困的怦然心动 ，Hello XOXOLOLO， 嗨艳红，对，是状态型的，他心情好才会出来。真的，这个双眼皮就是我平常喜欢的双眼皮，就是我什么都没有贴，然后它就会很对称的有一个深的双眼皮。那状态不好的话就会内双。对，而且我刚刚睫毛还跑到眼球，我弄了很久，然后没有弄出来，然后但是不会痛，本来在这里。其实我的睫毛，我觉得我的睫毛越长越长了，不看不看都不看哈，之后可以来啊，每次都会看你耶，只能看我。嗨小易，按到了。Hello， 平流层提灯。嗨，安娜姐姐，库巴大魔王是超级玛丽的。哦，所以我是那个黄色头发的公主吗？我以前玩 NDS 的时候，我都喜欢玩那个角色。哎，有没有玩过汤匙的吗？我记得是做汤匙，然后做在手把那里滑来滑去，还有剥那个叶子的。嗨，北极星，谢谢阿基拉的怦然心动。嗨，王吉狗狗，上学开心吗？上学当然不开心啊。好，可是今天心情还蛮不错的，因为今天上学上完，明天就放假了。看到眼白的写诗，谢谢静涵。Mario Party， 其实我不知道哎，但就是那个游戏 NDS 里面的游戏，当然不开心。不然你们上班会开心吗？不会吧？看我的桌布，你有开心吗？当然没有啊。我的怎么没有用我的照片？明天就放假了，但是过几天又要上学了。我现在已经开始期待端午连假了。嗨，小白兔，我是最强新友。哎，嗨，米哟，开心？为什么上班会开心啊？明天就放假，明天大家都有放吧？爸爸是不是要上班啊？开学看起来比布丁开心不少，真的不是开学开心，是因为明天放假开心。对，有没有煎骰子牛排？那个是什么 ？NDS。没有 NDS 不是蛮多人有的吗？还是其实没有？我以为大家都有 NDS 哎。碧姬公主，阿雪也有双眼皮，阿雪没有双眼皮，但是她睫毛非常长，我想应该不需要双眼皮贴。礼拜六要看人品了。上次 mini con 是最后一次专心看韩寒了，之后只能偷看，为什么？你要看 KK 吗？鸡眼皮不知道，我只知道眼睛好美，谢谢。但是真的状态不好的话，就不会有好看的眼皮了。谢谢安娜姐姐的 kiss 啾啾。所以会不对称？对，有时候会不对称，有时候两只都是内双，有时候一只外双，一只内双。还是黛西组的，刚刚偷查，怎么了？黛西组的怎么了？双眼皮睡醒了，可是我反而觉得我常常。没睡饱的时候会有双眼皮，就是很早起床会有双眼皮，然后我睡很饱很饱很饱超饱，睡12个小时那种就没有双眼皮，就变内双。那还能回家睡？我其实没睡觉，我在画指甲，因为我想说开学了嘛，然后学校不能涂指甲油，所以我擦了裸色的，完全看不出来吧，可是你们看对比就有了。而且我其实只擦好了食指而已，因为只有食指我有上那个最上面的那一层叫封层，只有食指我上，因为我刚发现我来不及了。这个就这一只
这一只是完全完成，然后其他只你们看是不是有点看起来凹凸不平的，就还没有上最后那一层，所以我等一下会上。我其实最近很喜欢擦看不出来的颜色，因为其实也不是说喜欢擦看不出来的颜色，是因为怕被抓，所以不敢擦看得出来的颜色，不然我原本也可能会擦我之前擦的那个颜色。如果学校没有在管的话，我就不会买这么裸的颜色，我就不会买这个了。这是因为就是很裸啊，就是其实你们看不出来吧，可是这么裸要涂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喜欢留长指甲，但是我不想看到我的白色的指甲，所以我就要涂这个，就还是有差的啦。你同学偷擦不是，那是保养指甲，还会怕？还当然会怕啊。其实我是不怕被教官抓到，但是我不知道班导会不会有意见，因为其实我上学期快结束，那时候过年的时候不是伯乐帮我擦吗？然后我那时候有擦去学校，可是我遇到班导的时候，我有收爪爪，害我都不敢去问他数学。然后，可是我就不知道，用文字。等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啊！算了，没打到，下播再打。好的，就是看到老师的时候，我都会把指甲收起来。可是我想这次这么裸，应该看不太出来吧？超裸的，看不出来啊！我故意买裸色的。其实就在我刚刚擦完之后，我就想说我擦了什么。对，但是很明显吗？很明显吗？它跟我原本指甲的颜色超像的啊，就是很裸啊。李彩姐同学怎样？而且我很喜欢就是那个灯线，就是我如果做完擦完封层之后，它就会有一个很好看的灯线。可是你们看我的无名指，就是我没有封层，它就凹凸不平的。我个人非常介意指甲有没有光滑，你们看食指就很光滑。那个看那个灯，然后再看这个无名指，是不是有差？我等一下会把它擦完。关于后面的。给你们炫耀个几张，等一下我有点厚，这有点厚。等一下，等我一下，稍等我一下，我需要寻找一下 Mina 写给我的，这有点厚，这瑞特写给我的，这还有点厚，这有点厚，等一下哦。Mina 纸笔弄丢了，好吧，它好像夹在我的这个记事本里面，也太多了，我也觉得很多。OK， 没关系，下次再给你们炫耀。我记得这里还有两张。好吧，算了，没关系的。把手拿出来检查，已经很久没检查指甲了。指甲上膜，糖果，这很闪亮吗？是因为你们在镜头看吧？一般好像有一点点明显，但是其实还好。
对，真的还好。我刚真的觉得我，那你我都没差，是因为你们看会有那个灯的反光，但是我看没有。但我手好黑哦！天哪，你很还有可能聪明奖，恐棒吗？我有可能聪明奖啊！大家都不相信我，反光的话看得出来，会反很明显，为什么大家都说很明显？看得出来，老师他不会看直播，老师他没有很闲。主任看不出来，因为其实教官会抓指甲的时候，好像就只有进校门的时候教官会在看。但是我进校门，我只要把手插进口袋里就好啦，不然就是这样子进校门就好啦。他也不会说你手里干嘛，张开，他也不会这样啊。他如果叫我张开的话，我就会这样给他看，没有啦，就是不会怎样。但我不知道班导会不会管，如果他不会管的话，我就会做不灵不灵的，因为就不会被骂。但我会想自己做，是因为我想要，因为外面做指甲很贵嘛，然后我又想要保养指甲，因为做指甲就可以保养指甲，就是可以让甲床变长，就是 pink 的那里就会长得很长，然后就变很好看。可是我，对，我想要弄指甲，特别什么特别，这种方面特地聪明，特别聪明。怎么哪有很闲？什么意思？很会钻漏洞。我哪比较适合哈喽王？在收爪爪？对啊，当然是要收爪爪，不然到时候会被抓到。粉丝中少数你。少数投你聪明，请相信我好不好？我搞不好给你们来个经验哦。我很闲。什么？我到底说什么？哦，还很聪明，只有第一分不行。请相信我好不好？嗨，恒，你是相信我的吧？谢谢早葵姐姐的口罩，谢谢。哎，今天阿贵还没来耶。好像一阵子没听到好像讲美妆有吧，其实一直都有，只是就是可能偶尔讲一两句而已。那你们都没差，这样对吧？用法是对的吗？还是那你们没差？那你们就是什么都不是吗？那你们都没差，那你们没差。明天Mina也是，哦是哦。请弄丢姐姐的，我想去捡。弄丢姐姐的哦，纸笔嘛。统测倒数65天，米又加油哎，剩2个月了。这样子，握手会还可以来吗？因为那时候离统测还蛮近的。弄丢，我要来捡。请米娜再写一张，可以啊，米娜一定会写给我的。我记得她是写说最可爱的妹妹。耶！那我把它夹在。应该夹在记事本里面，因为不同批拿的，就是上次拿到类级的签名是那一批，然后这次拿到的我又再拿一批，对，所以放在不同的地方。少根筋，我哪有少根筋啊？那没有吧？谢谢卡太郎的 love， 谢谢，一定要去的，然后到时候跟涵涵。我才要跟米柚加油吧，超炫耀算是事实。学我说最可爱的妹妹，我觉得不行。哎呦，没关系啦，陈述事实嘛。没有啦，对不起，开玩笑的。阿贵会迟哦，我可能没有看他的那个讯息。最近开美妆频道了，有上影片了吗？主播晚上嗨，太阳饼。比较偏天然，天然呆是吗？我不想要呆呆呢，不想呆呆。11个粉丝，什么？你们投票了是吗？
在 DC 吗？投票了是吗？我是哈喽王是吗？很不行啦。阿贵在忙好，阿贵不是来台湾了还要忙什么？现在是在跟朋友吃饭之类的，闲暇才来看直播。为什么我哦老师那么闲？不是啊，因为老师真的蛮忙的，他有两个小孩，然后就要一直照顾他们。最相信韩寒了，投你投票，真的吗？何恩真的吗？而且何恩我很喜欢你 DC 的照片耶，其实我自己也觉得那张蛮好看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少数。不是反复把手插进加热的铁砂，什么啦？那是铁砂掌。只相信一家学霸，好不？我也投你哈喽王，可以不要跟我炫耀说投我哈喽王。嗨，蓝品，现在蓝品君的加油加油加油，跟口罩口罩口罩。对不起，刚刚没有看到，你还在吗？回台湾当然是忙着被隔离。那隔离怎么不看我？我可以陪他，跟他讲几句话，寒暄寒暄。嗨，西西西的星之冠，嗨嗨，こんばんは，金平滚，こんばんは。还没投，等着帮韩寒冲票哦。我有一次，等下不是冲聪明王的，不是冲 Hello 王哦。我最近在跟咩咪聊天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说忘记说了什么，然后我就说红豆泥，然后我就打红豆泥，然后他就说嗯这是什么，他就说这是什么，我就说哦是，因为其实我不太确定啊，我忘记说什么，然后咪咧就说我是笨蛋，然后我就传说巴嘎贾那伊，巴嘎贾那伊应该是吧。我就说巴嘎贾那伊，然后我就说巴嘎贾那伊，然后再说我是不是有点讲错，然后说没有啊是对的，我就说红豆泥，然后他就说那是什么，我就说是红豆泥，然后他念起来很像红豆泥，然后他说哦你也可以讲马奇，是马奇吗？马奇，马奇，对，是马奇吗？有一首歌红豆泥不是，对啊，就是很久的啊。我以为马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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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他说马吉是比较像朋友之间聊天，然后就是比较常说的话。那红豆泥应该是，我就说那是不是节目上，比如说很夸张，就红豆泥这样子。就是很夸张的特效，然后我忘记他回我说，应该是回我对，红豆泥，然后马吉马吉，我记得是马吉，马吉的对，迪迦迪迦，两种用法不同，马吉，用工匠小盒子你好，没有很差啦，果果，哈喽王的票数是我的六倍，我想看。是在 DC 吗？我当然会啊，我可是要考 N2 的人。对不起，我只要考 N4 而已。对不起，我没有要考 N2， 不好意思。我也会帮韩寒冲，不要冲 Hello 玩好不好？你们这样不能不相信我。谢谢勇哥的玫瑰。勇哥会来看 Daisy 吗？还是你会去看 Bellflower？还不知道该怎么投，所以还没投，还可以拉票。拜托大家帮我投一下聪明王的票，拜托，拜托啦！虽然我好像笨笨的，但是还是可以相信我一下，赌一次嘛。好激动，被激动一下，投韩聪明王没错啦。还没投，真的投我聪明，好好好。好，就帮我拉个票。嘻嘻，我很羡慕你讲话，然后被娜娜前辈看到哎。哦，我也好想要哦。很好哎，羡慕的是，好像是投韩，我还接智商对不对？我就说吧，我超羡慕的好不好？因为其实我有看过那个直播的片段，
我就有看那个，就是刚好那个片段，就是那个前辈帮彩希前辈拉衣服，就那个，然后竟然是七夕造成的，天哪，这也太羡慕了吧！工作人员说投韩寒只是私心，因为韩寒哦，八个奖那里，嘴巴闭闭什么嘴巴闭闭，我真的很羡慕，好不好？讲话被有是回你是讲什么？是讲什么？然后那个他回你什么？投投韩，但是忘记是投什么，请不要投我 ，Hello 王，直接一整个清醒，不是因为可爱啦，羡慕是。乌拉亚马西啊，好长哦！乌拉亚马西，题目有问过说什么啦？没有问那种啦。不要，为什么不要提那件事？我真的很羡慕哎、欸，已经投 Hello， 吼、哦，请投聪明王好吗？我要一直拉票，没有好像笨笨的，是真的呆呆的。嘿，怎么来不及投完了？你们？你们要投我聪明王，不投我 Hello 王好不好？会去 Bellflower， 那会来 Daisy 吗？会吗？会吗？可以来 Daisy 啊，可以来 Daisy， 拉票下去会变 Hello 王，那还是不要先拉票好了。那现在 Hello 王的粉丝票数第一名是谁啊？投聪明王是在 Hello， 我就是聪明王啊！聪明王智商在线，可是太普恩。那 Hello 王大家还是不要帮我开心好不好？果果现在是 Hello， 那聪明王是谁啊？好像在叫粉丝名字一样，什么 Hello 王之类的吗？聪明王聪明的他还分不清楚一家。其实我那时候有投一家，我记得我是投一家雨晴，还有一个我忘记了。可是我投完之后，我才发现我可以投易云，还有面面。还有队长，就是我投完之后才发现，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投了这些人？一家就学吧，投七七一定是跟他不熟，七七感觉蛮办事能力蛮不错的吧？聪明王一家，我真的觉得没有悬念，又感觉好像有反转，觉得 staff 投你怪怪的。搞不好我真的蛮聪明的、啊，真的不是因为我可爱，大家在投我好不好？办事能力 ，Hello 王排名，我真的是 Hello 王哦，可以不要这样吗？我这样会很伤心。我不是 Hello 王啦，而且 Mina 也是 Hello 王是怎样？杰星零零，喊的 Tilly 老师，至少我可爱吗？谢谢。题目会写吗？我觉得还可以吧，应该还可以。搞不好我自己都会知道。其实那时候我听到工作人员投我聪明的时候，我那时候有点 shock， 我想说我吗？我那时候其实受宠若惊的感觉，原来就是这种感觉啊，我以为大家都把我当八嘎。可是你们知道，就是受宠若惊，是我吗？我有听错吗？我那时候就，像柏林，自己都不信自己聪明。对啊，我就觉得真的假的 ，Maggie 的感觉，麦系的，我很受宠吗？不仅你吓到，当场喷茶是怎样 ？Hello 王必要条件必须是最可爱的。去哪里投啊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是在哪里啊？大家是 DC 吗？大家都吓到了。Hello 韩韩，好哦，下次可以说嗨嗨韩韩哦，嗨嗨韩韩对。
谢谢 Akira 的告白气球。头你聪明的都是令人觉得微妙，搞不好我真的蛮聪明的啊。川荣就是以八嘎闻名的、啊，做了一首歌是吗？做了一首关于八嘎的歌吗？上次我真的没有呛桃花哥说嗨嗨嗨好不好？我只是就我真的没有说好不好 ？DC 跟赖大学所以是真的有投票连结，但我要自己去投，我是聪明王，我要搬回一层，我竟然会在 Hello 王的神七，好歹也在聪明王的神七吧，大家真的是快投聪明王好不好？考地理哦，先不要哦，等一下，好，粉专有贴，又要说没有了，哦，要不要？不要翻那种东西好不好？我那一票没有用，搞不好就一票搬回一层，搞不好我前一个人就跟我差一票，又搬回一层。对，嗨，夜风明月。笑到整个起来是怎样 ？Lico 就是谁 ？Lico 是谁？噗嗤一声雷。BKA 的歌，什么 BKA 的歌？哈斯德多，哈斯德多。是的多，哈，是的多，哇是的，还是的多，哇是的，这什么意思？没有中文。上节目之一参加唱最后一名，我看起来呆呆的感觉吗？我什么 Hello 王的三号位？我木有在里头吗？伴随偶像。但是这个应该是这个。八嘎是八嘎四八吗？八嘎的 BKA， 哎，这好酷哦！这很难跳舞吧？之歌吗？看起来呆呆的，我真的看起来而已。嗨阿贵，找影片给我看，找什么影片？哈斯特跟瓦斯特，什么？哈斯特都瓦斯特，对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跟家人在哦，跟家人在吃小吃，吃什么臭豆腐之类的吗？其实我今天充满活力吗？真的吗？哦，这一测验的影片有这个影片，看是我们的比较刺激还是他们的比较刺激？所以这边都是八嘎王的歌吗？我觉得很好笑哎、欸！好烦哦！八嘎王神梯，温八嘎王之歌。
有些是他们自己测验的答案哦。我不要跳 Faga 48好不好？我是很聪明的。还讲到自己聪明的精神的，当然啦、啊，不要只是看起来呆呆的，努力拿下哈罗王。哦，我一定要拿下聪明王，证明自己好不好？嗨，萱萱，他们的比较好笑，他们的比较好笑。各种台湾食物，在夜市吃之类的吗？看影片才会懂。学历测验倒数前，为什么倒数前几名都是那个这么熟悉的成员？对啊，为什么都是这么熟悉的成员呢、啊？很聪明没冲突，真的吗？很聪明没有冲突，但我也可以是很聪明的。相信涵涵很聪明，我会是涵涵，谢谢。那记得投我聪明王，不要投哈喽王，反而第一名没镜头。熟悉的成员，对啊，都是熟悉的成员呢。哎，那他们智力测验分数最高的是谁啊？打气哈喽王，帮我打气聪明王，谢谢。聪明没奖赏。哦，所以他们的聪明王没有奖励是吗？才是最聪明的。你看就直接惨死，所以我要当哈喽王是吗？涵涵有点像八嘎王，我不是八嘎王。真特加油，跟杰星一起跳嘛也不是不行啦，蛮好听，我也觉得还蛮好听的。但是哦，所以这个是八嘎王神七哦，真的都是熟悉的成员呢、啊，没有一个是我不认识，你知道吗？有中文吗？可是我觉得这些成员看起来不八嘎、啊，真的啊！熟悉的成员物以类聚，去找找看好啊。喜欢的都是八嘎 ，E K A， 反而会被大家记得哦。那我不想当八嘎，聪明才结对，不好笑啊，最后一名比较好笑，有点忘安宁，第一名哦，是他们是考什么啊？是考什么内容？也是，就是国文、英文那种吗？模仿跳不要啦，为什么要跳这首歌？八八嘎，聪明的人才不会拍老半天拍不出照片呢。嘿，干嘛这样？我就不会用那个手机呀。Hello， 我也很可爱。嗨，益生菌，拿下八嘎镜头才比较多，比较划算。但我不想当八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要当聪明的人。Hello， 想看我跳那首歌？不行。上次跟川里奈握手，我还恭喜他当选八嘎王先生。那他有回你什么吗？他说：“啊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之类的吗？”穿有点像川龙里奈，所以觉得我也可以跳。不是因为我是八嘎，所以才觉得我可以跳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是我长得像吧？可是人家比较可爱。不是说我戴眼镜的时候比较像，戴眼镜的时候，嗨，走到飞，正常的学科哦，一样是学历考试，普通的学科，觉得还不笨，直接有人跳，我真的在荧幕前，但我也不是紧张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会变笨，就脑袋就转不过来，你知道吗？讨厌，木奇尤利亚也是八嘎，总分输给北原0101学科的分，什么意思啊？聪明不聪明不是用看的，就像面面说的、啊，只要长得聪明就好了。愿意为了和杰星跳 UNI 而当哈罗王候补吗？可以考虑啦，但是我还是个人比较向往跟杰星一起
当聪明王的 Uni。 对，博士我还在上课。现啊，明天也要上课吗？还是明天休假？辛苦了，大王最聪明了，才不八嘎，我也不八嘎，我是聪明的人。聪明怎么说？聪明的是，聪明的是，聪明。嗨，尾鱼，嗨，志祥，杰西有办法当聪明王吗？好吧呢，先不要，先不要。每天都要上课，没有休假，老师也不用休假吗？不要笑啦！期待 mini con， 听到餐上的感慨，我也很期待。再说一次，还是要看我。可以带寒喵，也可以带扇子。那我个人觉得 Mina 推 and KK 推会有一点忙。韩寒有时候会突然变聪明一下，其他我本来就蛮聪明的吧，我真的是在镜头前会比较八嘎。我长得笨笨的吗？我长得很聪明吧？我这样子，我这样子应该会觉得我蛮聪明的吧？口臭，对不起，好。我这样子应该觉得我蛮聪明的吧，就是全自动什么机器人，就是桥本环奈演的那个，这样嗨，这样就是那叫什么啊，什么自律式机器人什么东东的。川柔是真的可爱，不过他还说你输我吗？没有，人家那么可爱，我没有在找借口，好不好？憨憨、川柔两个人都可爱。ありがとう、川柔さん。除了像以外，也都有八嘎的部分。我没有八嘎吧？暗杀教室，对对对的那个，长得很呆。诈骗集团不找你，良心会痛。我真的很呆吗？我没有吧，我长得很呆吗？我长得还蛮聪明的吧。有名的巴士挖鼻孔，就是那个头发很卷然后这样的那个吗？刚刚的嗨，什么笨笨的，那你就是嗨。还要讲什么？哎，对对对，不想不想不想，嗨，这样子。有一点什么讲话哪有呆呆的，什么真的呆，不要在后面挂号诚实好不好，是可爱长大的呆。没有，我不想要长得呆。自律思考固定炮台，对，自律思考固定炮台。其实我一开始没认出来那个是桥本环奈，很呆。根据统计决定，聪明的人大部分看起来都很呆，这个统计就对了。我一定按到静音了。嗨，好好好，嘿，嗨，大部分呢，谢谢命的玫瑰，嗨小白兔，嗨陈，嗨咸鱼。找零钱找错还会说谢谢，我才不会嘞，我会看好零钱好不好？很可爱，什么七乘八，七乘八五十六，这个九九乘法表再背错的话，真的是有点严重。原来很呆，我没有很呆。只是看起来而已，相信那个统计的人就是呆的表现。什么？美国首都叫华盛顿 DC， 可以不要考虑的有的没的很奇怪，然后小学生都会的东西吗？是天然不是呆，不是呆就好了啦。谢谢现在动的掌声鼓励。
和米叔叔，华盛顿 CD 是怎样？日本首都是什么？京都吗？还是东京啊？尴尬的是，小学生都会，还有没有回到纽约？哦，日本没有首都，没有确定，对不对？哦，你才小呆呆嘞！啊，可是有时候都会写那个吧，东京或京都，忘记是东京还是京都，首都圈，东京不算首都，天皇在哪就在哪。哦哟，哦哟，看什么啦？烦呢、欸。换话题，换。嗯，好的。我不是小呆呆，我不回答，拒绝回答。我不是小呆呆，我很聪明吧？啊！什么尴？我没有尴尬，换话题好不好？我才不会，我才不会这样。我不会回答 any 问题。那你们不会回答？那你们蒙呆？阿鲁，讲我的指甲可以啊，我的指甲，裸色的指甲，跨没出来的指甲。I like it.雪之流星 ，Stop！ 本人一律不接受来自学士类的提问。国中生都会的台湾县市能说吗？什么能说？哦，我都怎么保养指甲吗？哦，等一下我不是小呆呆，我先说哦。那你呢？什么？哎妈线喏，什么？我不是小呆呆还烦欸。我平常会用这个，我平常会用这个来擦我的指甲。好，就是它是日本的那个，它是小护士的啦，然后它拿来擦指缘，或是你手指上有长那个倒刺，就是会痛的那种，就是手指太干的时候，你就擦这个，它很有用。它很有用，它是虽然它有一点贵，但是哦，虽然它有一点贵，可是很好用。擦这个的话，甲床也会长长。它常常擦，大家可以买来用用看。这我从很久以前就开始用了，然后最近买了第二条，对。所以大家可以用用看，它就是 Lotto 制药株式会社，一直擦纸一直擦你的，我不知道哦，什么零零落落的，我没有收钱啊，记得讲价钱，这支好像。1000块日币，印象中，我超喜欢这个，它的味道也很香。它的味道是我第一次擦这个的味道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熟悉，觉得它很像日本，就是饭店会有的香香的味道，我非常喜欢，个人非常喜欢这个味道。味道比阿雪香，当然味道很香。术业有专攻，没错。
术业有专攻。然后关于这个指甲的问题嘛，就是那样嘛。哎，还是我现在来擦别枝给大家看。什么小呆呆，那味道是什么？就是去日本的某一家饭店有的味道，超香的，我直接超喜欢。漂亮的是，术业有专攻，很香，真的超香的，我非常建议，如果还有试用的话，大家可以用用看。这个香香的是哦，很香 ，very 香。我很喜欢阿雪吸了这么多海岸香还会输啊，没有，阿雪吸比较多栗子香，是什么星野，其实我每次都不知道住的饭店是哪一家的名字，可是我我忘记是去哪里的饭店了，因为去太多家了，然后我就不知道是哪一家饭店味道，但是它真的是饭店的味道。它是饭店的味道的，可以形容一下是什么类型的香味？是真的面面吗？哎，嗨面面，是真的面面，嗨面面，很香。Hello， 这个 long time no see 的是阿雪头上都是粉了，没有，我今天没有擦粉底，真的吗？就是我不会解释，就是非常香的味道，它很像乳液的味道，它不是香水味，它是很像乳液，但是很香，跟一般的乳液又不太一样。如果它有出乳液的话，我一定会买，但是这真的很香，而且我就想今天好像是开学，不是，我不是小呆呆，我一律拒绝回答问题。现在洗手乳都很难买，对，洗手乳我们家有一罐伊碧朗的，然后就用了很多。对，还是自我介绍也可以说，大家都说我很香，大家好，我是涵涵，大家都说我很香，好像有点奇怪的是，但是地震吗？还是没有地震？有地震吗？还是刚刚我头晕？最近很常地震欸，什么时候我带飞鸟今天演唱会说自己很香，真假的？姐姐比较香，是因为上次握手会我没有喷到香水，好不好？我不要偷我老婆的梗，是说飞鸟吗？大家都说我很香，我没有呆呆的，好不好？我现在要来涂指甲油，没有啦。我突然有点想换掉，我有点想换成原本的那个颜色，原本亮深一点的颜色，这个有一点看不太出来。姐姐护手霜也超香，可是姐姐有时候晚上擦那个牌子的乳液，然后我头都很晕欸，那个味道太重了，是真的那样讲是吗？吸太多头晕，对啊。嗨陈玉，不是怕被发现，对啊，但是我有时候我交价卡给教官的时候也会怕，但是就有点想要擦有颜色的，只是要遮遮掩掩而已。我的有颜色的颜色呢？好吧，如果大家想要裸色系显白的指甲油的话，我推荐这一排，先疯狂业配阿给哈的胶胶，这个一世成主顾，这个颜色非常裸的颜色是11，那我上次用的是105，
啊，朋友，我其实不喜欢绿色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喜欢绿色。我喜欢的颜色是粉红色、紫色、白色、黑色，然后还有什么色？橘色、黄色、红色，然后蓝色，然后最后才是绿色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有很喜欢绿色，哎，我喜欢颜亮色。还有 CKUMK， 喜欢黑色也太，我觉得不会很怪，因为黑色是百搭的颜色。Mina 的新po文有点像什么？什么什么新po文？五四八是针对绿色，我不是针对绿色，但是我真的喜欢不起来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就是其实我很少，而且也可以说好像根本就没有绿色的东西，因为怎么说呢，我就是没有很喜欢绿色。嗨思源，喜欢绿色吗？绿色还可以啦，绿色上次穿绿色的帽 T， 哦，才不会因为穿什么颜色的帽 T 而不喜欢或喜欢谁呢，我只是不喜欢这个颜色在我身上出现，但是我没有不喜欢这个颜色在你们身上出现哦。绿色难驾驭，对，绿色很难驾驭，而且我涂绿色应该会有一点显黑哦。我不喜欢正绿，我喜就是喜欢的颜色也偏墨绿吧。我在激动什么？因为我好像从小都不喜欢，其实我是从小。小时候我是不喜欢绿色跟蓝色，但是我分不清楚我比较不喜欢哪一个。可是后来越长越大，我就觉得蓝色好像也蛮好看，然后绿色就是还是找不到它好看的地方，所以我就好吧，未来再继续寻找，有缘再，对，有缘的话。有其不喜欢戴绿帽，现在细细的玫瑰和樱桃猫。苹果绿或薄荷绿，苹果绿比较清。谢谢西西的星之冠，苹果绿比较青色是吗？就是比较脆的那种翠绿。谢谢何恩的黑白什么黑白气球，告白气球，谢谢何恩，谢谢，谢谢。谁？哎，是谁吗？谁的乌木木？哦，好难念哦！啊，好讨厌看到片假名哦。还有天冬豆粒王，绿色也怪怪的。你不喜欢绿绿的吗？讲绿色讲到翻白眼有吗？蛮多绿色的东西是衣服吗？可是男生我觉得还好，男生不管什么颜色都可以穿啊。红橙黄绿蓝靛紫都可以穿的，可是我就会觉得绿色在我身上很不适合的感觉。谢谢林果的告白气球，我真的从来没有在衣柜里有绿色的衣服过。谢谢夜风明月的星之挂，就是我甚至有一次在网购的时候，我有特别寻找，刻意寻找绿色的衣服，就是那种墨绿色啊，然后就是绿色，对。就是但是不是一般那种绿，我想要有一件绿色的衣服可以搭，就是想要红橙黄绿蓝靛紫的衣服的颜色都有，但是后来就放弃了，找不到 this。 谢谢勇哥的怦然心动，谢谢勇哥，谢谢三个怦然心动，艾利亚朵 Tiffany 的蓝绿， Tiffany 蓝或 Tiffany 绿我觉得还不错，对，我还蛮喜欢的。Hello 潘奖，翻不好，看到的告白气球都是黑白的。什么？谢谢 Abby Fly 的星之冠，谢谢，谢谢。迷彩绿军装哦，小时候的时候。好像妈咪还是奶奶有买给我跟姐姐，还是只有我忘记了，买给我一件迷彩的裤子，
还是谢谢何恩的怦然心动，谢谢，谢谢，就是迷彩的那个裤子还是上衣，我忘记了。然后我小时候也超级不喜欢迷彩，我觉得穿起来超像男生的感觉，就是我不喜欢那个花色，我觉得很就是我之前看那个都是当兵的时候在穿，我就觉得这还很男生，然后我就怎样都不穿。可是现在也觉得迷彩没有那么难看，但是还是难搭啦。白气球，对不起，我讲错了。樱花瓣好久没听了，我觉得我还蛮常听的。不喜欢绿色的画，没有，我喜欢画家猫的绿。其实我之前也是因为画家猫是绿色有犹豫一下。谢谢阿基拉的怦然心动，蹦蹦。对，我之前也有因为画家猫是绿色的而犹豫过，但是我后来觉得，画家猫是什么可爱的生物啊，就真的超级可爱的，越看越可爱。就是它那个绿也不是我讨厌的那种翠绿哦，我给你们看的，虽然这是姐姐的，我记得这是我们非常非常小的时候去日本的时候买的干洗手，然后最近姐姐把它翻出来，我们一人有买一个，那我的已经不知道去哪了。然后就是我是不喜欢这个绿，对，这个绿没办法，他只有卖这个色的。先继续嘛，好的 ，AB 坏，拜拜。那就有了，你找到能驾驭的预设。可是我没有啊，我没有买到哎、欸。只有粉色衣服不会再穿。你穿的那个绿还喜欢吗？就是不喜欢绿色，但是也没有讨厌啊，就是只可以，就是，要说喜欢的绿色，应该只有墨绿，就是偏黑的那种绿，我觉得还蛮好看，就是好搭的绿色。然后妈咪也有一件墨绿的雪纺衫，达菲家族快抽起了。找达菲跟画家猫还有 Cookie， 对，在其他地方发现 Cookie 跟达菲，什么哪一个地方？最近没有去抓弟弟哦，因为我想让大家跟那个就是打个招呼，对，但是希望你们的心不要因此而动摇哦，我很相信你们的。嗨，邻国。什么？那件衣服为什么不会出现在我面前？反正你这次是要穿可爱的猫猫，可爱的猫猫，开心。雪纺衫，雪纺衫很便宜吧？大爱。我的角色印象很缺绿色，对不对？你们看我的 IG 好像没出现过绿色，只要是猫就好了。对，猫咪很可爱。穿过迷彩了。我觉得比如说特别的情况下，就像是打气弹或是当兵之类的特别情况的话，穿迷彩我不会觉得很奇怪。可是我自己觉得以前啦，小时候我觉得穿那样出门，我觉得我很奇怪。绿色的糖吃吗？其实小时候的话都会不吃绿色的糖，可是长大后发现绿色的糖通常都是苹果口味，但是我又 very very 的喜欢苹果，所以我到现在有时候还会特别挑绿色的来吃，因为它是苹果口味的。超级讨厌绿迷彩，是因为之后要当兵的关系吗？动摇的非常厉害。青苹果，苹果当然可以啊，我超爱苹果，超爱，超级爱的那种。虽然我好像没吃过青苹果，还是只有吃过一次而已，没什么印象。但是我超爱苹果，超爱苹果的味道。没有乱看了，因为我都看推特。好，我知道，看比较多。最喜欢韩寒。好了，相信何恩啦，相信何恩乱浪，但是他的心还是只属于我的，对吧？何恩弟弟，何恩弟弟，对，何恩弟弟。
开始推地下团的妹子，这应该不会影响到爸爸对我的爱吧？聊到整个直播间都绿绿的感觉，聊到整个直播都绿绿的。今天抢完重启券还眷属第二，木有动摇。哎，不是第一吗？没有啦，不是加上去就会不小心第一了。米优最乖，对啊。哦，我前几天在回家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路边的，在一个巷子里看到路边的机车上面，就是停一排机车。有停一排机车，然后我一开始走进巷子的时候，我有看到一只黑色花纹的猫，是花纹，就是色块，有点像乌米的那种色块的猫。然后我就站在那边看了一下，然后后来我在就是看了五到十分钟之后，我要进去走进巷子继续走。然后我就看到一只猫咪，小橘猫哦，它也很干净，它一点都不看起来不像是浪浪。然后可是应该是啦、啊，然后它就这样，在那个，它就在那个椅子坐垫上，然后用它的小猫小肉球猫掌，然后这样撑在那个机车上面哦，但是它就这样。然后我走过来，然后就这样，然后就跳下车了，对，然后就躲到车子前面，对，然后可是我后来就故意往前走了一点，然后他又跳上车子，然后我要走回去看到他又跳下去，然后对，然后我就站在看得到他的地方跟他对看了一下。然后就想说好吧，回家吧。其实我本来想摸它，但是我手手要稍微靠过去给它闻的时候，它就跑掉了。我以为我可以试出善意，然后偷摸到猫咪，但是不行啊。然后我后来就看到，我就要走过去，然后我就沿路边走边看到大家的那个坐垫上都是猫的那个脚印。希望车主大大不要生气。不要赶着可爱的猫咪，虽然它真的踏的有点多，它的把那个把人家的坐垫踏的都是脚印，超多脚印，然后我就有点担心，会不会因此被赶走或是下药什么的？因为我有看就是新闻吧，然后说什么。他的猫咪不想要他们来，所以下药什么之类的。他买那件衣服啊，知道我会很开心啊。我喜欢猫咪，没教罐罐要摸什么，所以我想要放一些猫粮在书包里，但是又觉得就是不知道要去哪里买得到猫粮，因为猫粮一次不是都买一整包，但是我买罐罐的话，我会觉得平常带在身上很重。给猫咪罐罐才会给我摸，可是我觉得我如果离开去 Seven 买个罐罐就会不见了，而且我不知道 Seven 有没有卖罐罐，应该有吧。钓海兰的方法就是猫咪跟糖果去备料，猫咪真的很可爱，怎么会有这么可爱的声音？所以有人知道台湾的猫跟日本的猫他们有办法沟通吗？我想知道这件事。你揪啥？我不给带的人跑，嘿！我家附近有很多猫，之前回家差点冲出来，是你在骑车，它差点冲出来吗？不想玩，什么玩鬼抓人，很肥很爱吃，没有，我觉得它很瘦，也没有很瘦，但就是一般猫的体型，就是你不会觉得它特别肥，但是就是一般的猫咪的体型，虽然是橘猫，但是没有特别胖。橘猫不是应该很肥吗？橘猫对啊，但是它特别瘦，而且它长得又很可爱。
我真的超想摸他的。说中文好，我骑车他有冲出来，是 哪一只？是 米克斯吗？他们又不是靠喵去，哦，好像是，他们是不是碰碰那个？碰碰触须啊，碰碰触须来感应是吗？忘记了，台湾的猫跟日本的猫是要沟通什么？他们没有语言，是语调，所以真的可以吗？沟通好像不是用言语，所以他讲喵，然后那个猫咪叫喵，他们就懂了是吗？我长大当然要养猫啊。Seven 有小罐罐哦，买猫咪零食、猫草之类的。喵电感应，嘿，内内。这样我就懂了，什么懂了？上学途中被一只冲出来的橘猫撞过来，差点摔车。为什么是你摔车？应该是你撞到它，然后它受伤。怎么会是它撞到车子啊？它是有多庞然大物？尼克斯也是让猫有人在喂养。其实我超想一直喂猫咪，让猫咪留在这里。但是呢，又觉得好像不……哦、谢谢 Akira 的幸福猪相框，说中文好吗 ？Nico 讲 ，Nico 讲 ，Nico 讲，可爱的。谢谢 Akira 的幸福猪相框。养猫最贵是看医生，嗯，就是兽医都很贵，所以，对啊，其实。最花钱养宠物最花钱的话，应该都是看兽医吧。他冲过来撞我，而且超大只，差点摔到田里，这样就真的离田了哎、欸。被猫撞到差点撞车，他真的很像被老虎撞。喜欢猫的还真可爱，猫咪比较可爱，因为太可爱了，所以我控制不了。猫咪很快就，对啊，就是15年吧，最长的寿命是15年吗？喵喵表示还不给罐罐是在哈喽，不是啊，因为我来不及买罐罐，我只是想摸摸它，因为猫咪不是喜欢被摸吗？所以只想摸摸它，就我手直接伸过去，我还缓慢的伸过去，它给我这样，然后我再离它还有一尺。3尺的距离，还是2尺？我离他有2尺的距离，然后他就跳走了，真的很难过。要等我有经济能力，对啊，不然猫咪生病我不能带他去看。对，猫咪喜欢被摸。兽医都是私立没有公立哦，所以才特别贵是吗？而且也没有健保啊，在里天，好笑、哦，什么大猫？我衣服是卧槽，会第二天才穿，为什么 Mina 是第一个看到的？不是要给我第一个看，不是穿给我看的吗？嗨，韩怡恩。这是误会吗？猫咪不是都喜欢被摸、被梳毛之类的？英国有猫活到31岁，217也太大了吧！哈喽王的票都是还没给公公的猫咪投，什么？我也遇到没几只，好不好？我很常遇到重复的、欸，我最常遇到一只三花，三花我已经看过快5次了吧。然后小橘猫的话好像是第一次看，然后像乌米的那只猫的话看了3次了吧。
他趁我今天百分百会打哈欠，为什么？我今天看起来很累吗？对，我跟荔枝是姐妹。嗨，林果，猫咪愿意给摸的话，要先除龙恩。你不要以为你喜欢被摸猫就要，不是好不好？猫咪真的喜欢被梳毛，好不好？我要去投哈喽。第一个问的是为什么第二个？为什么我第三个？为什么？不行了。黑暗里的玫瑰。哒哒哒哒哒。每天握手会都是第二步哎，如果第一个握涵涵就少去两步，第一个握涵涵就少去两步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快结束了，步数比他们后面，但是你可以前面先穿别的衣服，然后看到我的时候再穿猫猫，对。就一眼睛不同色，真的，异色瞳的猫会寿命比较短吗？就养一只天天摸，不行啊，因为那个爸爸不喜欢，也没有不喜欢，就是他没有不喜欢，但是就觉得麻烦而已。昨天又熬夜吃鸡，没有啦，昨天因为今天要上课，所以昨天没有熬夜吃鸡。但也是蛮晚才睡觉。Mina 也想要第一个看呢、啊，可是 Mina 不喜欢猫猫啊，我比较喜欢。好啦，没关系啦，我看过图片了。谢谢阿米的 Love， 我觉得我，越来越想睡觉了。谢谢七二四七二的真情告白。Mina 也是猫派的吗 ？Mina 不是都蛮喜欢的吗？谢谢勇哥的 love， 勇哥每次都会中奖哎，为什么？一般猫十五岁眼睛不同色，大约活到十岁左右，差这么多吗？谢谢何恩的星之冠。可以当小公主、小公主，看过图片就可以了吧？海恒卷数跟阿杰差超少张，我为什么会很在意？我超开心的。没差无路无联系，没差无联系，卡纳西，欧洲人，对啊，每次勇哥在我这边丢礼物的时候都会中很多奖，难得，谢谢透露啊，不是讲错了，对不起，嗨透露奖，结还是结，不确定该用哪个结，你是欧洲人呢、啊？因为绝对他们很凶，连贵宾狗 Mina 怕狗狗，真假的？我只知道 Mina 当过诈骗集团，没有啦。仓鼠不怕猫吗？仓鼠喜欢猫，猫派。买到 CD 大概跟 Mina 差哦，这我可以接受，这我 OK， 谢谢爸爸。Mina 骗走我的心了，他男友当过，谁当过？不送礼物不行，对不起，讲错了。我第一个的话有奖品吗？就是你们都可以得到全套的班服，那你们想要什么奖品？打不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停不下来。应该是可能有一点缺氧，
特鲁奖的鲜花，谢谢特鲁奖的 kiss 啾啾，谢谢游戏 hero 的 love you， 谢谢特鲁奖的爱你哟 ，mina 诈骗，现在买不到 CD 哟、哦，快点谁有 CD 跟爸爸说，快点，直播门后住是怎样？不行。快结束了，你可以唱一首歌给你，也要唱一首歌给我听啦，答应我了，要啦，正数分配有一部跟阿杰一样多 ，really really， 我也就第二部、第四部、第七部吧，是第四部吗？二跟七。耶嘿，说的是，奖品要打钱哦，不要再讲，不要讲到打钱，谢谢迷友的玫瑰，唱歌的话就不够，这首的嘶哑部分。嗯，也不是不行啦，但我比较想听爸爸唱别的歌，就是你要唱给我听的。嗯，你没有唱给别人听过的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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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今天中午喊喊 A 释放六张喊 B 释放 C 张，为什么要释放？不能来吗 ？Really？ 真的假的？现在根本找不到 CD， 去台北找几间都没有。可是我前阵子去看都有哎、欸。好像要诈骗我的心吗？当然，我诈骗技术可是。这样我会不会跟 Mina 变诈骗姐妹啊？诈骗技术还不错。嗨，何恩。他是被骗，不是诈骗，我知道啦。但是他说他诈骗呢，我想 diss me 呢，被诈骗姐妹就不能去的，推掉重启序号。本来明后天就是握手了，不要难过。有人不能去重启序号，这次没办法来，不想唱歌给别人，所以你就。可以找到你没有唱给别人听过的啊！刚刚打 R1， 妮妮，还你的马尾，为什么要觉得难过？11没有喊喊，延期之后就没再去登记握手了，是那个时间不行吗？但真的、啊、不过总张数差距很少，赞！那表示我的比例还蛮多的、欸，这个是一件非常值得开心的事情。对，真好吃！我的脑袋一直缺氧，怎么办？需要氧气罩，这实在是太想睡觉了。突然很闲的三天连假，有人本来订了机票啊，不是机票，高铁的吗？把我人工呼吸，可是你吐出来的不是也是二氧化碳吗？变数很多，不急着登记了哦。可是搞不好不登记就没了。
放鸡狗狗就录给我听过，可是你在直播的时候不是有唱过？握手会可以戴口罩戴手套，我们当然是可以啊，不能握的手好遥远哦，离大家很遥远，本来明天就可以见面了对吧，没关系，为了大家的健康着想，所以加油撑过，还有直播可以看，还有 mini con 可以看，像我已经被你骗走了，被你们的心被我骗走了。忘记狗狗发小就喊，哎，忘记狗狗可以来吗？可以吗？还是不行？可以吗？有直播又不，还是也是要隔离十四天。谢谢富贵哥的加油，直播歌直播不成唱歌，还给人品君子 Q 哦，我也要犯傻。本来明天可以见，变成明天要去上课。明天哦，补习班吗？我还想说明天怎么要上课。所以 mini con 会来的举手。吐出来的空气里面还有一定浓度的氧气，还有啊，我以为都是二氧化碳耶，就一点点吧，很少的吧，还是有很多。mini con 那天高铁订好了，我那不接受爸爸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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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栗子等于韩寒哦。哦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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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全场都会去，补习班没停，补习班没停。好难过，三长都会去，阿贵也三长都会去，阿贵，你是一场也要看谁啊？小葵姐姐会来 Daisy 的吗？哎，人品君也会来 Daisy 的吗？咱呢？现在不能入境，那看之后可不可以入境喽？那握手会怎么办呢、啊？那个 mini con 不能来，对不对？好久才能看到一次韩生，对啊，因为我的活动比较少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把握，拜托，拜托，要来看。虽然票已经卖完了，对，但是要来看，为了看你跟妮妮，好啦。只去 Daisy， 我知道爸爸只来 Daisy 组啊，因为你最爱的都在 Daisy， 可以撑住顺利开演。对啊，大家都要做好防疫哦，加油！三场都去，这么危险的话，他还不能说出来，没关系啦，大家都出登场都可以来，不到十分钟就卖完了。对啊，很久没看到徐启涵，我也觉得很久。退了蛮久的，三场都推，但是三场都去，林果推的有点多、哦，还是刚好只是分布在三组而已。韩寒对我真好，因为我也蛮喜欢妮妮的啦，最爱的都在 Daisy 是吗？对不对？下半年 reset 再去看我，好的，等米优喽，因为米优来也蛮麻烦。一直在想 mini con， 想喊喊，哪有？我没有每次都呛你啊。西西会来吗？还是你只会去 Bell Flower？ 最爱的都在心里。一起去看喊喊跟谁呀、啊？跟 KK 吗？还好只在韩这组，哎、欸，对吗？富伟哥这样对吗？你不是挂还泪姬的彩虹吗？泪姬是傻哭啦哦。为什么对米欧那么好，上去也麻烦？我知道爸爸也很麻烦啊，所以我有体谅你。有，我知道爸爸上去很上来很麻烦，对，所以我没有。
对，我没有吃醋之类的，我很乖，只是还那场，另一场时间没空。谢谢剑骨的枫叶，放弃 mini 空房。哦，对耶，都没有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最近金鱼脑有一点。是可惜的严重。所有的推都在 Daisy， 刚好很喜欢妮妮的，这个不用讲出来。我不是小呆呆，啊，好缺氧哦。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？谢谢西西的息息相依。我要念榜咯，琪琪应该也看呢、啊、可能看一下玲玲，看一下片片，好哇、哦、大家可爱，妮妮群在做九蛋，真的是没关系，不知道，我不知道第几个哈欠，肥宅音是怎样哦，念榜大切韩大叔唱起来来了，念榜今天的第一名是林果，谢谢林果，谢谢。第二名是何恩，谢谢何恩。第三名是阿 k i 谢谢阿 k i 谢谢。第四名是 Yonga， 谢谢 Yonga。第五名是七二四七二，谢谢七二四七二。第六名是鼻子好痒，六名是阿米，谢谢阿米。第七名是西西，谢谢西西，谢谢西西。第八名是早葵乐吉，不，早葵姐姐，谢谢早葵姐姐。第九名是透露奖，谢谢透露奖，谢谢。第十名是妞妞，谢谢妞妞。第十一名是游戏 hero， 谢谢游戏 hero。第十二名是富伟哥，谢谢富伟哥。第十三名是轩轩，谢谢轩轩。第十四名是米优，谢谢米优。第十五名是。九蛋，谢谢九蛋，谢谢大家，结束。第六名鼻子好痒，不是 ，no， 谢谢，很不客气，谢谢爸爸，我不是小呆呆。快睡着了，我等一下还要把指甲弄完再睡。啊，怎么办？我突然有点不喜欢这么裸的颜色，哎，好像有擦跟没擦一样。起床，我起床了，我起床了，起床。对啊，我明天中午要开直播，我不能睡很晚。没关系，明天要记得看我的直播。这样我十点、十一点就要起床了，好可怕哦！我要先把指甲弄完再去睡觉。哎，不对。看我的指甲，没办法，这三天都没有睡饱，不行，睡到自然醒。中午可能会迟到，没关系，我到和恩会考，加油！会考很累的，对啊，不能睡很晚很难过，每次都觉得很早爬起来直播的人真的超强的，还要化妆哎、欸，对呀、啊。四点可以看了，好了，拜拜。最近都很晚睡，很晚起，我也很晚睡，很晚起。
明天为了我早起吧。十一点可怕，十一点很可怕。我睡觉可以，谢谢星星的怦然心动。还有没羊毛怦更早醒，谢谢阿 k i 的怦然心动，谢谢。明天不能跟完，怎么没关系？明天又来就好了。直播刚好到台北是吗？谢谢圈品 Nick 的 Love， 小呆呆怎么可以那么可爱？谢谢，但我不是小呆呆啦。起床第一看到好，我明天可能又会很呆，因为我刚睡醒了。明天连来都不能来，今天已经结束喽。你一直播都很早是吗？年轻的整可可爱爱，谢谢。我明天一定会睡不饱啊，摆脱不掉呆呆是吗？不要呆呆了啦，拜拜。好的，明天跟我起点，拜拜。不能呢，明天早十二直播，大家要来看哦。奶奶，十二很早啊，哎，大家要记得放限动哦，拜拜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推配给我看。好了，明天十二点哦，拜拜。